求婚了，靠这一支啊，小熊威廉就在短短的就是两个月内要嫁两个女儿，哦，亲了他就对了，我要讨拍，那我就在旁边边的择偶题，我亲爱的小贝，我永远都会在你身边。But I'm so frustrated. Hello to my loneliness. I guess that ignorance is bliss. Take me back to before the new. Rewind, take it out of cue. Innocence can be a young man's game. Signed up for the hall of shame. I wish I knew how much I miss. 今天又要干大事了。今天是大事哦！今天真的是大事哎！我终于要参与到，我们也要被求婚了。你爸爸在短短的，就是两个月内要嫁两个女儿，就靠这一支啊！小熊威廉就靠他了。今天只要有他就 OK 了，暂时可以拿去，暂时可以拿去卖掉。因为今天是刚好导演需求，小威要重拍《花香》这首 MV。然后就是要假装，哎，我进去之后刚好朋友帮我庆生那种感觉，所以要我穿西装或西装大衣，因为他觉得要拍 MV， 然后不想要早上九点在工作，然后我就叫我朋友，就说你就请了他就对了，而且我朋友很会请的，他刚好好像跟人吵架，然后打电话过来跟林欣讲，第一句话，林欣。我要讨拍，那我就在旁边边的，嗯，太好了，起手是不错。第三个愿望，当然我觉得，这三十年来，那我觉得我也有做过一些很不错的选择，但我觉得我做过最对的选择，就是选择了你，我亲爱的小贝。小贝这个名字是在有了你以后，我大概就知道你是妈咪送给我最好的礼物吧，所以我把我最爱的小贝贝取为你的小名，你就是我们大家的宝贝。很开心你跟伦伦要结婚了，无论在人生的哪一个阶段都是我最重要的陪伴，所以我现在只想告诉你，无论走到哪里，姐姐，我永远都会在你身边，我会继续黏着你的，小贝，恭喜你。换你了，你要带防水装吗？烦呢，光过来一点，被打的光，光一万。怎么办？他没讲，我就想哭了。你要讲吗？我讲不出。哈哈哈哈哈。可以啊，反正呢，可以啊。好不容易，你知道，通常都是。可以。然后我觉得终于遇到一个我觉得可以，换个方式来讲，可以收服他的人，因为他的过去都是各种嫌弃，但是我很开心的可以，你知道很难有一个人陪他像他这样喜欢娃娃，还把娃娃带来什么东西，有一个人可以就是陪他一起爱娃娃，然后陪他到处玩，顺着他一切，我真的很开心。不管是世界的尽头，或是生命的尽头，只要你想要，我都会跟你一起去。所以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
莫斯科的深夜，一列列军队在街上森严戒备，这里没人察觉谁又爱上了谁，因为可能不许人崩溃。感情上若是太防备，寂寞就多一道蔷薇，爱情隐隐约约提醒我这一回，再不拥抱就是罪。莫斯科没有眼泪，大雪纷飞，你冷得好憔悴，单身的我原本以为可以一辈子不跟谁。莫斯科没有眼泪，我却流泪，不珍贵的滋味让我付出不怕心碎，是你最好的美。可以跟我真正的妹妹，不用再跟曾志熙了，我妹妹林心，亲妹妹。哎呀，好像哦。你跟本来跟志熙那个演双胞胎，对，我都想摆脱他了。这个怎么看姐姐啊？啊？就我今天终于见到大家，然后吓我一跳，今天终于见到你，先告诉你，他姐姐之前在哪里？没有，我今天他最爱看，很爱看。很爱看我们，对，电视儿童，电视儿童，谢谢。终于看到本人怎么样？感觉怎么样？一样帅，一样美。哎，弄了一个，没关系，超级很帅。谢谢。